今日是正月初五，另外伫咧新历嘅部分，也是2月就是正生，因为情人节，伫咧台中的一间农场，烟火是开了真水，有真侪民众拢到现场来看花。另外，伫咧玉山进行因为寒流，有侪细部分也有真侪民众到现场来看雪。树基顶悬粉红色烟火大开，规个山谷之间拢充满浪漫的氛围。台中福寿山农场的陈英园选伫咧2月14号情人节这一天开园，吸引真侪民众来行村赏花。好漂亮，希望好多希望朋友们来。系啊。后面的很漂亮哦。我们今天抢头香。福寿山农场为2005年开始，正无共品种的樱花。2月中旬先大开的是粉红色的石河樱加富士樱。到了3月中旬，有白色的樱花接力，农场还佫制作樱烟卡，设伫基园墙，非常的应景。福寿山农场配合情人节，在今天浪漫开园。目前粉色系列的樱花已经开了3到4成，预测在下周可以达到最盛开的情况。玉山山头靠白色砍掉的，那亲像是已经过身的知名画家陈澄波作品《玉山即色景色》。农历春节的期间，寒流来袭，东亚上悬的玉山落雪，游客甲摄影爱好者拢来到台21线好望角遮雕像，很漂亮，值得来欣赏。主峰积雪有10公分，我们在台21线139.5这附近那个好望角呢，可以欣赏到玉山群峰的一个雪景。生态联名达人苏家宏表示，当地13号开始天气转好，能见度提悬，真适合来远看玉山。尤其日头要落山的时阵，更较美丽。不过提醒台21线袂当临停车辆，民众看风景的时阵，同时也要注意安全。记者台中嘉义报道。